那到人了，到如果到人去农场，就是没错，我现在可以说，如果人允许我做这样，对不对？动物要做多少亿？最核心的地方就是我们所做的生物砖，这个生物砖里包的是干细胞，给它的环境和条件是让它能够按照我们的要求最后分化成我们需要的细胞。这个成果的主要的这个它的价值不是在打出一根血管，而是它通过打出一根血管来解决了一个怎么为供应这个血管细胞和各种活性物质的手段。这种手段将来打血管有用，我打实质的肝脏有用，我打肾脏也有用，我打其他的东西都有用。放大，再放大啊！旋转，啊，旋转，旋转。